王之蔑视喊，霸气侧漏喊，哼，最后的真的不叫叫喊啊，最后一个叫啊叫王吧，行不行啊？最后一个字叫王，别叫喊了，叫喊好难听，我觉得啊，就是喊是一个比较中性的，分不清男女的啊，对不对？虽然王也分不清啊，傻不拉几啊，前面缺四个字啊，啥都不是啊，哼，啥都不是，住在隔壁，隔壁老王啊，住在隔壁啊，住在隔壁。隔壁老王啊，隔壁老王啊，劳模啊，能活千年，欢迎屁孩啊，善解人意，迟到早退王啊，真的不舔。绿绿绿绿啊，笑里藏刀啊，阿虎笑里藏刀虎啊，啊笑里藏刀啊，笑里藏刀阿虎，嗯，笑里藏刀阿虎，悉听尊便服啊，悉听尊便服，笑里藏刀啊，嗯，八级大黄蜂，反观在念，连不死蛇啊，放下屠刀，破月狂攻，擒贼先擒王啊。梦幻百科陀啊，气宇不凡，辣片虎啊，百万腰带，百万腰带不是我呀啊，平民玩家王啊，啊，快，我给我的号改成平民的号啊。谁人不识礼，叔叔全靠腰，我叫耍酷男孩我，哼哼哼哼，耍酷男孩啊，耍酷男孩我啊，这啊，这样行吗兄弟们啊，是不是特别的幼稚啊，好吧，就这样幼稚啊，英吉小王跟傻酷男孩我觉得差不多，英吉小王，哎呀我操，这个名起的真的，我觉得这个英吉小王子名字起的真的，实话实说，实话实说，真的是矬啊，就是但是矬的很可爱，对不对？像不像小学生啊？嗯，这名字起的啊，对，名字起的啊，对，队友看不下去了啊。